Hello， 大家好，我是宇哥。今天呢，我们来讲凶宅。宇哥最近发现了一个非常诡异的叫亚麻 Q 的频道。从2020年开始呢，他就自己在微博上记录着自己家中发生的一系列神秘事件。而2年前呢，这个亚麻呢以1个月49000日元的低价呢，换算成人民币大概2000多嘛，租下了位于东京郊外的一栋独栋住宅。那这栋住宅呢，有个前院停车场和后院的小花园，而且在这里乘坐地铁到东京呢，仅需1个来小时。这栋房子的租金之所以这么便宜，就是因为他的前任房主呢是在浴室中去世的，并且呢在2天后才被发现。于是呢，他和朋友商量之后呢，在屋里就摆了一些清酒和香烛呢，就供奉了1个星期。尽管如此呢，家中的诡异事件还依然不断的在发生着。在接下来的4个月呢，这个亚麻呢就一直有一种诡异的感觉，他就觉得有人好像仿佛在屋里一直在监视着他。更让他崩溃的是，总是在半夜浴室内的物品就无缘无故的掉落，或者是隔天早上起床的时候就发现家中的物件的位置呢很多被改变了，这简直让他坐立难安。当时，那出于恐惧呢，他开始就在网上寻求帮助，并且公开了自己住所的位置。当时网友们纷纷的出谋划策嘛，有人建议他呢在浴室安装摄像头，于是这个亚麻呢居然采用了这个建议在浴室呢就真的安装了1个摄像头。那摄像头装好的第1个晚上呢，他就捕捉到了令人毛骨悚然的第一幕，就是浴室的刷子呢突然之间自己一动就掉落了。那为了查明原因呢，他调整了摄像头的角度，对准了之前掉落刷子的位置。不久之后呢，浴室还再次发生了诡异的事件。先是呢物品自行移动，然后呢总是听到有人好像是在敲击墙壁的那种声音，仿佛呢有人被困在里面想要逃出来这种感觉。那这一次摄像头捕捉到的画面呢，让这个亚麻呢彻底不淡定。所以几天之后呢，这个亚麻就在门口的山坡上还意外的发现了一个神秘的阶梯，它看起来呢像是通往山顶的登山步道，却是在山脚处被一道围栏给阻隔了。于是出于好奇呢，他就查阅了这个千叶谢能历史档案，得知了这栋建筑呢于70年代的房屋曾经是坟场的所在地，而如今大部分的坟呢已经迁移了，所以留下的遗迹呢则是被保护了起来。然而更诡异的事情还在后头呢，就是这个亚麻的朋友猜测家中的异常呢可能是小孩的灵魂在嬉戏，于是他就拿出了珍藏多年的那种乐高玩具作为供奉。但是怪异的事情呢依然没有停止。那第2天呢，这个亚麻呢就在网上购买了1个罗盘，并发现浴室门正对着的所谓的是鬼门的方向。那沿着这个方向探索呢，他竟然找到了一口井和附近的墓碑。于是这个亚麻就相信这些发现与家中怪异的现象肯定是有联系的。那几天后呢，这个亚麻又上传了一段视频根据他描述呢，在窗外的马路上，他经常还能够听到类似于哭泣和呻吟的声音。每当他半夜走出家门的时候声音便会停止，而外面却空无一人。有一天晚上呢，一只狗似乎受到了某种刺激，就不停地朝着他家门的方向不停地叫。于是这个亚麻就穿上鞋子走出了家门惊讶的就发现了那只狗原来是邻居家的。它通常呢是被关在院子里的，但是不知道何故就是今天呢居然被放了出来。而他回想起来之前录下的声音呢，就疑惑这个声音会不会是这只狗发出的呢？然而呢，邻居们声称他家的狗非常安静，夜里从来不叫的。事实上那天狗是挣断了绳子才逃出来的。所以2天后呢，那诡异的声音居然再次出现了，就他门口外面了。因为有人说那个声音有没有可能是什么天花板或者是下水道传出来的，所以亚麻困惑不已之后就决定打开天花板、屋顶检查，又敲开地板砖查看了下面的管道等等，都一无所获。于是他的目光最终就落在了马路对面的这个小山坡上，他就猜想这个声音可能就是这个山坡上的动物发出的。所以几天后的一个夜晚呢，诡异的声音再次响起。于是这个亚麻还拿起了手电筒四处照射，试图找出他门口外面的声音的来源。但这一次声音变得更加清晰了，而且这绝对不是那个隔壁狗子发出的声音，甚至呢也不像任何已知的动物。于是他急忙穿上拖鞋跑了出去。这种体验呢，让他想起了夏天的夜晚，仿佛听到那个蛙叫声一样。当他拿起手电筒沿着声音向这个声音的方向走去的时候，这个蛙叫居然就停止了。
所以根据亚马的说法呢，这并不只是他一个人听到了这种声音，周围的邻居呢也都有耳闻，似乎大家都已经对此习以为常了。那随着时间的流逝呢，很多的网友就建议他说，你买一个热成像仪，没准能拍到一些动物，对吧？是不是动物叫？所以亚马就听从了这个网友的建议，真的买了一个热成像仪的高科技设备，据说能在黑夜中捕捉到一些物体。于是他便兴致勃勃地将这台设备呢架了起来，因为这个设备是根据物体的体温来显示图像的，温度越高呢，画面中的亮度就越强。如果夜晚有动物潜藏在暗处的话，无需手电筒热成像仪便能够轻易地将其显现出来。然而呢，诡异的声音再次响起的时候热成像仪呢却未捕捉到任何的异常。于是很气愤的这个亚马呢，当时还扔了一个空瓶子，就扔到了那个声音来源处的那个马路上，希望能用这个响声呢吓退那不明之物。但是这一招似乎并未奏效呀。回想起来，亚马曾经在网络上还公开了这间屋子的位置嘛。期间呢，还有一些网友真的找到了他的家，并在那个他们家浴室的窗户上还告诉他说拍到了一张疑似人脸的照片，而那个方位呢，正好就是前屋主的尸体被发现的地方。尽管如此呢，在这2年里尽管诡异的现象和声音从未停止过，但亚马本人除了精神上的折磨之外并未受到过实质性的伤害。如今呢，他还在屋子里养了一只流浪猫，在屋外呢种下了一株哈密瓜。所以这个亚马当时就时常在思考嘛，这一切怪事的背后是否就是那些热心的网友来捣的鬼呢？或许他根本就不应该将他的住址公之于众嘛。然而奇怪的是，自从这只猫到来之后呢，他说他房子里的诡异声音竟然消失了。而宇哥呢曾经也提到过古埃及神话里太阳神曾经派遣猫呢与恶魔对抗的那种故事。据说这些猫身上是带有特殊力量的，因此呢可以保护人与神不受恶魔的攻击。难道这之间与这只猫是有关联的吗？最后呢，这诡异的事件并没有因为亚马收养的这只猫它起名为 Q 酱的猫咪而结束。那为什么叫 Q 酱呢？ Q 呢代表的就是可爱的意思。一天晚上呢，亚马就抱着这个心爱的 Q 酱准备上楼睡觉，没有想到奇怪的事情发生。那么接下来大家跟着我一起听一下这个视频里的声音，大家觉得像什么呢？那是不是很像是有人在拖动的某物在前行呢？而当时呢，这个亚马轻手轻脚的下楼，来到了那间出现奇怪声音的卫生间。于是他仔细搜查了每一个角落，却始终都无法锁定那个声音的源头。但随着时间的流逝呢，那个诡异的声音不断的重现，令亚马呢心神不宁。于是当时呢，他说他采取行动躲在卫生间旁边的那个房间里，准备呢在声音再次出现的时候迅速冲进卫生间一探究竟。那经过了漫长的等待，那个熟悉的声音再次响起。于是亚马呢立刻冲进卫生间，开始了新一轮的搜索。结果呢还是没有找到声音的来源，这就让他不禁的怀疑难道这是某种动物所为吗？因为很多人呢肯定是经历过家中出现老鼠的情况吧，尤其是那些体型较大的老鼠，在夜间四处活动，会制造出各种响声。那第二天呢，这个亚马觉得就采取科技的手段来解开谜团，于是他又安装了一个固定的摄像头对着那个浴室发出声音的地方，希望能够捕捉到一些线索。如果真的是老鼠作祟呢，那么这个摄像头一定能够记录下来。于是呢，他就带着一丝期待和不安呢，又回到了卧室休息了。那经过了几个夜晚的监控和等待呢，在2023年的2月凌晨3点的某一天呢，那个熟悉的声音再次响起了。那这一次呢，2楼卧室沉睡中的亚马就被惊醒了。那我们再来看看这个视频的声音到底是怎么回事。视频中的那只好奇心旺盛的 Q 酱呢，被一阵突如其来的声音吸引，迅速冲进了卫生间。于是这个猫还四处的寻找，却未能发现任何的线索。令人惊讶的是，即使是安装在屋内的摄像头呢，也未能捕捉到任何实体的身影。这难道不是令人毛骨悚然的一件事情吗？那第二天呢，亚马就回放那个录像的时候，还发现呢，他当时站在卫生间的门口，开始寻找线索。通过与录像的比对，他就推测呢，这个声音可能是由于抓那个他旁边的那个墙而产生的。然后呢，这个亚马呢就抓那个墙录下这个声音，让我们来听一听是不是非常相似呢？但问题是，尽管声音被录下来了，发出的声音的物体却不知所踪。
所以难道这真的是见鬼了吗？而亚马还提到呢，在他搬进屋来之前呢，原屋主的尸体呢，就是在卫生间门口附近的这个发出响声的这个位置发现的。难道是前屋主的灵魂啊，当时在想要让人求救他的时刻造出的这些声音，所以有一些残存一直在这里回放吗？那有一次呢，这个亚马正在1楼录制他和 Q 酱视频的时候啊，厕所里又传来了那种奇怪的声音。当他打开门的那一刻呢，声音立刻停止。然而这一次呢 ，Q 酱似乎发现了什么异常的情况，立刻冲进了厕所，并跳上了窗台向外张望。难道是有什么东西从窗户逃走了吗？如果这东西真的是能够自由进入窗户的话，那么之前所发生的一系列怪事呢，就能解释得通了吗？在亚麻家的门口的马路上呢，又有人在大声的哭泣了，那个哭喊声又出现了。而对付这些灵异的经验中呢，他曾经尝试了无数种方法来追踪和对抗那些神秘的声音。他曾经怀疑声音来源有可能是下水道，于是用泥土还堵住了下水道的出口，也怀疑过是某种动物所为，还购买了红外线设备来捕捉暗处的动物。他甚至还下载了一些捉鬼软件呢，对屋内的物体进行了一番搜寻，但是声音的来源依然是个谜。有网友就猜测，那些哭声没准是果子狸发出的呢。那这种动物呢，是善于钻管道的，也有可能潜入家中会制造麻烦。虽然他也认为这声音和果子狸有几分相似但最有效的一次尝试呢，他说居然是用滚烫的开水直接泼向那个声音的来源。这也是一位网友给他出的主意。当他将这些开水朝那个声音的来源泼过去的时候在开水落地的那一瞬间，那个诡异的叫声居然变成了哀嚎和哭泣声。这一招非常的有用。而且网友说这一招是源自于日本的一个传说，用热水可以测试幽灵是善意还是恶意的。而有一些网友呢，还建议他去那个对面的小山坡上去探索一番，看看里面到底有什么。亚麻受到了网友建议的启发呢，他就决定白天去对面的小山坡一探究竟。视频就记录了他踏上高地的过程，以及屏幕左侧是他的房子和面包车嘛。他就在这个森林的边缘徘徊了良久。由于树丛过于茂密，他说他登上去以后始终无法进入深处，于是呢，最后他就只能回家了。回家之后呢，他再次拍摄了家门口被围栏围起来的那个半截楼梯，而且这个楼梯本应该是供人上山使用的，却现在被封印了起来。而亚麻所说呢，上面都是一些古墓群，但为何封闭这个楼梯呢，就不得而知了。几天之后呢，这个居委会的一位大姐呢，就来到亚麻家来收这个管理费还是房租等等。于是他就好奇地问这个大姐，为什么要封闭通往森林深处的这个楼梯呢？难道那里面隐藏着什么不可告人的秘密吗？这个大姐就告诉他说可能是因为安全考虑因为树林后面有一处险峻的悬崖，所以呢才封闭的。那他又继续追问说，那个森林深处时不时还传来哭泣声音，又是怎么回事呢？那为什么就他住的这栋楼会定时的听到哭声呢？这个大姐就解释说道很可能是某种动物的叫声吧，因为猫在发情之后也会发出那种惨叫声嘛。而亚麻就表示呢，那声音根本就不像猫因为他早已经询问过邻居了，但他们的反应都很冷淡，似乎呢已经习惯了这种声音了。那在这种谈话中呢，这个大姐还透露了另一个消息，就是她说这些灵异的现象可能不只发生在她一家，这一片有很多人都反映过这些事情。当这段视频发布之后呢，许多曾经居住和熟悉这片区域的日本人都纷纷留言表示这一片区域确实存在问题，因此呢，许多人都搬离了这里。也许呢，这就是为什么他能够如此低廉的价格租到整栋小别墅的原因了。那随后的时间里呢，这个亚麻又有空就去居委会所在的那个房子来拍摄视频，并希望呢得到更多知情者的爆料。于是3年过去了呢，在这段时间里，他的视频记录了10多次发生在他家周围的灵异事件。那对于这些视频的内容呢，有一些网友就认为他是在造假，以吸引眼球。我也曾经怀疑过这一点，因为只要在外面放一个装置，就是声音播放器设备，然后再为视频简单的配上不同的音轨，就可以很轻松的制造出任何鬼叫声来。此外，由于亚麻已经向观众们透露了自己房屋的位置的，所以这也极有可能是一些网友的恶作剧的结果呢。所以大家怎么看呢？那么好了，故事呢，宇哥也就讲完了。别忘了订阅关注宇哥的频道，看后续更多精彩内容哦。